看到了眼泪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很感慨。你知道我在台下跟着一起唱的时候，我也哭了。真的太喜欢这种万人 KTV 的感觉了。来，和我们浙江卫视的观众朋友问个好吧，言承旭大哥。Hello， 浙江卫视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言承旭。这首歌让你留下了感动的泪水，是不是特别多的感慨？对啊，很多回忆跟。那跟言承旭大哥一起唱歌有什么话？对，我觉得像是圆了我这个小时候的梦。你不要在这说年龄好吗？哦，对不起，年龄。对，没，真的是，确实是那个时候，我觉得就是每天回家一定要打开电视看的，唯这个电视剧就是《流星花园》。真的，所以也特别希望言承旭大哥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可以来我们浙江卫视多来，然后如果有机会能够加入我们的跑男团就更好了。太好了，对，而且我今天想问在场的观众朋友们一个问题，我就想知道。Lucas 多大的时候看的《流星花园》？《流星花园》首播的时候 ，Lucas 几岁？对，问观众朋友啊。我那个时候应该是2001年嘛，那我那个时候应该是2岁吧。有看吗？有没有看？抱在怀里有听过，抱在怀里看。但是你们知道吗？今天不只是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说很特别，因为马上就要跨入2020年，更重要的是对于言承旭大哥来说。更是特别，因为再过2个小时左右的时间，我们就会和言承旭一起迎来他的生日。希望你可以许下新年的愿望，也把你的新年祝福送给我们的观众朋友吧。好，2019年其实对我来讲是一个很特别的一年，因为其实发生很多事情。然后希望在这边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在2020年，然后健康。然后我还有一个愿望，就是说，我的一个新拍的戏叫《交换吧运气》，2020年会上。好，然后我希望有更多的时间跟机会可以来这边跟大家见面，好不好？我们也特别期待，欢迎你。